方便吗？请我进去坐坐。啊，方便，进去说。来吧，来进来。家里头简陋了点，坐吧，坐在这儿。哎，你别忙了，我自己来就好了。没事。 你跟好汉睡地上啊，地上很潮的，而且需要个吸尘器。没事，我们的习惯。你跟好汉睡地上啊，地上很潮的，而且需要个吸尘器。搬走了。辛苦你了，又要工作，又要照顾孩子。不辛苦，咱们儿子。